好友离奇死亡，男人深感愧疚，拿起自家的锤子便扔出去发泄，哪曾想锤子竟飞进鸣草，激发了老天爷的强烈排斥。早上一条关于小镇的新闻令马格纳惊讶，鱼图工业老板的汽车昨晚被人砸坏，可他惊讶的是，锤身上竟刻着自家独有的标志。随后他在电脑上测量了两点之间的距离，天哪，居然有 1.5 公里！于是他又买了一把相同的锤子，蓄力向远方撇出，利用双腿测量着两点之间的距离。这次虽然没有之前那么远，但那也有541米了，这足以证明他拥有了超出凡人的能力。很明显，马格纳并不高兴，因为他怀疑之前好友伊索的死并不是意外，并且还有人偷偷潜入了他家。似乎在翻找着什么特殊的东西，可惜他现在并没有实质的证据。他找到伊索的父亲，想了解一些有用的线索，可对方目光躲闪，没有说出他知道的信息，甚至还一个劲的劝马格纳赶紧离开。马格纳不明白缘由，生气将他的车子推走。受到震惊的父亲决定告诉他一切。原来伊索是个环保志愿者，生前一直在调查鱼图化工污染水质的证据。不过鱼图的老板威达很狡猾，每次伊索都是以失败而告终。马格纳在伊索出事当天的血衣上闻出2种血液的味道，他将血样拿给学校的老师帮忙化验，经过化验得知另一种血液来自动物。另一边，威达也察觉到马格纳在暗中调查的事，他决定在对方上学的路上下手，可他万万没想到竟再一次发生了意外。亲眼目睹的威达开心的提前开香槟庆祝。很快马格纳也被送到医院，经过医生对他的全身检查，发现他的每一个骨骼都健康无异样，甚至连一个汗毛都没有损伤。当威达得知马格纳没事的消息，决定设下鸿门宴请他吃饭，想验证他到底是什么材料做的。